嗨，大家好，今天是5月5号，晚上的深夜哈，咱们已经12点了，东部时间，但是我们西部呢可能是9点多钟，9点接近10点钟，那么给大家做一个AI Crazy 直播的 AI 专场啊，就是深夜专场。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今天呢我们着重要谈的呢就是Palantir 在盘后的业绩的表现，为何业绩好于预期，但是股价呢却出现了一个下跌啊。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 QQQ 的表现。QQQ 的表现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基本上昨天呢这个市场呢是非常的震荡啊，上下的跳空低开啊。那么跳空低开的原因呢？第一呢，是我们油价啊，在周末的时候呢，APEC 加的这个组织呢，虽然这个油价出现了一个下跌呢，但是继续的增产，说明他们已经得到了一个非常疯狂的虽然市场这个预期油价就要继续下跌，但是 APEC 因为需要油嘛，所以需要钱嘛，所以继续的增产。所以造成了油价呢在周日的晚上期货市场低开啊，大幅的低开，接近前期的低点。那么这个也是对一个经济衰退的一个担忧吧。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今天的 PMI 数据呢出现了一个强劲的一个复苏的现象，造成了股指呢是一个出现了一个低开高走的走势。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呢，尾盘的最后一个半小时呢，大盘呢在接近填补了缺口以后呢，出现了一个下跌。那么大家说，哎，王老师你是怎么看这个大盘的哈？我认为这个大盘呢还是我们预期的这个下跌的一个开始，因为我们这个整个的一个楔形呢，并没有什么太多的改变，在接近前期高点、前期的这个阻力点呢，非常明显的一个下降楔形 rising wedges 以后呢。这个大盘呢，在这里开始了一个下跌反弹，然后呢，整个的我说7根 K 线都是吊人十字星，然后一个十字星，然后又是一个吊人射击星的一个走势，所以整个的股市呢，明天还要去测试前期的低点，那么。我们呢就是东北情深妖股专线呢继续持有 SQQQ 和 TSLZ 的一个股价的走势。那么很多同学说，为什么今天特斯拉出现了一个比较大的下跌？一方面就是它在昨天晚上传出的日本的保险注册人数呢出现了好像接近70%以上的下滑造成了市场对这个。Tesla 的一个未来的展望的一个悲观那么我们看到 SQQQ 呢这个股价呢，很多同学呢在周五买的时候呢就非常的担心，我们说大家沉住气这个我们要逐渐的让这个市场呢，就是逐渐的从一个牛市的节奏，这连续21年最长的上涨日呢，变成一个短期的一个回调的走势。那么同时呢，今天这个 TSLZ 呢，我们是接近是2.4块进的现在已经接近了2.5毛4我们来看一下 TSLZ 的，这是一个 TSLQ 的一个另外的一种翻版我觉得这个盈亏比呢非常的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呢，在逐渐的在形成一个整理的态势，准备。向上。今天我们的 Robert 又来了他有点疯狂了，因为我今天笑话他说他要买这个270的 puts，selling 的 puts 去获得更好的 premium。我说你疯狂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 Tesla， 它在这个我讲的292左右呢，走了一个3个头的一个走势然后这个是直角三角形，如果是在这里A B C， 然后呢一个 A B C， 然后呢 A B C， 准备下探265，所以我说你在270，我们做周赢的话，只要守住250的话，我们下一周再来定夺，对不对？然后呢，他说要在270就去准备吃进这个股票，这个 selling
Tesla 的270的 puts， 我说这个是非常非常危险，这个可能就把他所有赚的钱，前面的钱急功近利啊，就是吃下来以后，这个股票呢可能这个下跌的幅度呢，从290到270，可能是跌向250的这个概率是非常非常大。非常大的，我就觉得 Tesla 的支撑可能在260左右。好，我们来看一下英伟达，英伟达这个走势呢，压力非常大，今天是小幅的低开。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走势呢和 QQQ 呢也是非常非常的接近，我们下面的就可能去补109的这个压力点。有的同学今天来找我就是他也会做 selling puts。但是呢，他很多钱呢都是在因为 selling puts 积累的这个 cash， 所以他在技术分析上没有像我这样对这个股票有非常大的一个研究当然我也可能就是被套在这个英伟达，但是我这个每天呢，我认为这个缺口呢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支撑点。所以短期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英伟达呢，在109到108左右有一个支撑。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台积电今天也有同学说台积电被收走了这个没有关系。今天的台积电台币呢，昨天晚上呢出现了一个非常疯狂的3%的涨幅，重见2字头。所以这个台积电未来在台湾新台币的话是能不能在100块重返100块的这个关口的这个概率呢正在减少，所以我认为台积电依然可能去回抽166这个位置166到168这个位置。好，我们来说一下 Palantir 我们来看一下我们 AI 给大家总结的这个 Palantir 的收盘的总结。我们看到 Palantir 的POTR 在盘后呢是下挫了8%左右8%左右。那么我们可以看到下跌的主要的原因呢 ，AI 帮我们总结 ，Palantir 2025年 Q1 业绩大幅超预期，美国商业和政府业务均实现爆发式增长，公司大幅上调全年业绩指引。虽然盘后股价回调，但公司基本面和经济增长的前景呢依然强劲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盘后下跌8%，反映出投资者对高增长预期下的估值担忧和短期获利回吐。我们来看一下 Palantir 为什么业绩很好。首先呢，我个人呢绝对不去赌这个大盘绝对不去赌这个业绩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Palantir 这个股价呢，在它业绩公布之前呢，已经接近的一个历史新高 ，RS Relative Strength 也是高达90多左右，是一个非常强的回调买进点。我们可以看到它在下面呢走了一个头肩底然后呢开始向上对吧？所以它这个30块钱是125左右到这个位置，然后出现了一个回调短期大家注意可能走一个 ABC 的走势。那么很多同学说这个是什么走势？这个依然可能是一个 ABC 回撤在这里继续的一个震荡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九头鸟这个业务呢，我们昨天这个开始了我们的九头鸟的测试我们今天是赚了1300块钱，这个让我对未来的前景非常非常充满的期待就是我们怎么样带大家用给每一个我们的会员一个软件，就是九头鸟逃顶抄底这个软件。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最新的在晚上9点钟的这个1分钟图，就是你可以用 Apex 来做一个9字头的，每当9出现的时候，我们就去抄底。你看这个下跌的时候 ，NQ 大幅的下跌之后呢，这是1分钟图。为什么要用1分钟图呢？因为我们的期货每天的这个时间呢，就是从早上到晚上总共有接近23个半小时都可以有机会，只要出现9，我们就去做多
对吧？只要出现9，我们就去做多。主要在这个是一个顶，所以这个9呢，在这个9字头呢，你看在这个9字头，在这里，只要你把握好这个止损点，这个止损点的设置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1分钟图呢，它的速度会非常快。我们以这个频繁的炒作，特别在波动行情当中，而且我们不同的这个资产，比如说我们可以去看 GC 今天涨了100块钱，对吧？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9，这个9字头，你看反弹，这个9做空，对吧？这个9还是做空，所以你这个期货的话，像这个期货黄金的话1毛钱 ，GC 的话1毛钱就等于100块钱，所以你做一个标准的 NQ 大纳指或者这个 GC 的话，这个利润是非常非常大的，所以欢迎大家明天来观摩我们的这个9头鸟逃底的软件啊。那么同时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9头鸟从日 K 线是怎么来给大家分析的哈。从日 K 线 NQ， 我们来看一下小时图或者日 K 线图，是吧？小时图9头鸟出现了一个反弹的一个趋势啊 ，NQ。然后呢，从日线图呢来讲的话，我们9头鸟昨天给出了一个买进信号，这个怎么理解呢？就是从小时图是一个短期呢有可能在这里出现反弹，但是中长线来讲，这个下跌呢才刚刚开始。然后呢，我们今天最出彩的呢，就是我们的徐翔 AI Model 呢做了一个 RGC 的一个香港的一个中药股啊，在周五的时候呢，很多同学呢都不在乎，不认为这个股票会涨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RGC， 对吧？周五我们徐翔呢在这个支撑点呢买进了，你看我们这个位置呢，我们差不多在70块买进，随后呢走了一下以后呢，快速的上涨啊。那么我们来说一下这个 model， 因为徐翔 UAMY 这个模式大家看到吧，2块8毛8进场以后呢，2周半的两个半周呢，2周呢赚了25%，3块6毛6止盈出场啊。然后呢，我们选中了这个 RGC 呢是一个非常励志的一个股票，他的老板呢曾经在 Berkeley 读过书商学院，那么但是他在伯克利大学被录取之前呢，他曾经因为自闭症和多动症这个毛病呢，在高中的时候呢基本上 D-， 但是呢他坚持服用中药，终于把他的自闭症和多动症这个毛病呢30年如一日一直服用中药。因为大家都知道，其实自闭症和多动症西药当中呢，这个能够治疗的概率呢是不是很大啊？所以这位可能是住在旧金山的这位华人呢，后来在伯克利大学的商学院毕业以后呢，去了香港然后成为一个非常有名气的投资银行家。那么他做了 deal 以后呢，也一直在投资房产、金融和各个方面。他在2013年呢就投资了 RGC 这家公司，然后上市。他最近呢从他的第2大股东一对夫妻手上呢买回了这个 RGC 的股票。他现在持有的股数呢是达到了整个 outstanding 在外发行的86%所以呢他对这个中药呢是充满着热爱和信仰。这个呢，我认为呢是一个非常励志的故事。另外呢，他们的利好的这个新闻呢，就是他们在马来西亚做了一个第2期的临床，致效率呢达到了27%。大家都知道，只要药通过这个 FDA 的 approve， 可能可以卖的话，那么它的第3期临床将成为一个最关键的东西。那么从现在的报告来看，这个股价呢将会持续的上涨。很多同学不相信我，
他认为这个股票呢涨了太多了。其实我认为有很多的利好。首先，它的 RS relative strength 是高达了99%，这是我们冠军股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衡量的指标。第二呢，我们看到它这个股价呢，在它这个飙升，就是今天飙升之前呢，它出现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旗形的走势，对吧？在这个旗形的一个走势，然后开始拉升。那么我们看到它这个股价在创新高之后呢，进入了一个很长的一个调整。俗话说，横有多长，竖有多高。今天盘最高的时候达到101。还有最后一点呢，它的这个月 K 线呢，已经超过了它的前期高已经达到突破51，所以我认为这个股价呢，短期呢将会有继续上涨的机会。好，最后呢，希望大家联系我们，参加我们 Crazy 直播，因为我们有 AI 的模型，东北轻声，有这个小宁波徐翔、纽约富二代这种不同操作的模型。我们想用我们的实力向大家告诉大家，欢迎大家参加我们的直播间，体验我们的九头鸟最新的九头鸟逃顶杀地抄底的这个 AI 软件，用 Apex 为大家创造这个赚钱的机会。大家只要看信号就能够自己把握去操作。另外呢，我们的股票的 AI 模型呢也取得非常大的收益。联系方式大家请记一下 Chinese FM 2022180095885561 Chinese FM 2022，我们的这个推特平台联系方式是 x.com/FN168com888。好，感谢各位的收看，祝大家周一晚上晚安。